什么你总是在讨好别人，学不会拒绝？又为什么对别人越善良，别人就会越放肆？根本原因就是你的弱者气息太重了。学会今天这几招，帮你重建自信和底气，去掉身上的弱者气息。首先就是戒掉模糊。很多时候你被人欺负，不是因为你能力很弱，而是因为你给人的感觉很模糊，说话模棱两可的，做事总是拖拖拉拉的，在外人面前害怕展示自己的性格，导致大家对你的印象极为不深刻。一个自我边界都模糊不清的人，那当然会被别人忽视了。